彩券行要特别注意诈骗的新的手法。屏东有一名男子拿了近6万元的假钞，上下层是真钞，不过中间全是假的。用这叠钞票，他去跟彩券行买了300多张的刮刮乐。事后，男子还寄了恐吓信，扬言自己有艾滋病，说店家如果报警，就会想办法传染艾滋病给店员。男子脸戴口罩，穿着运动外套，一进到彩券行，立刻掏出6万现金，表示要买3本刮刮乐。店员以为遇到大户，毫不犹豫拿出彩券后开始点钞。这时，男子等不及店员结账，快速的将桌上的彩券一把拿走。我放在这边，放在里面还没拿出来。啊、没有，因为我还在呀，对啊，他就拿了啊，就走了。对，后面真钞啊，中间都是假钞。中间都是假钞，我那个柜台小姐。男子离开后，店员差点没昏倒，因为这些千元大钞竟然全都是玩具钞。店员虽然火速报警，但男子早已骑机车逃离现场。他说他自称有艾滋病了，那如果说他报警的话，他会，小院报复。店家损失300多张刮刮乐，卖彩券的员工现在欲哭无泪，只能用自己薪水慢慢偿还。警方呼吁彩券行，新的诈骗手法千万要当心。